开这一公斤装的面粉，就是白面粉，放马蹄蛋，打拌，马蹄，来把它倒进去，全部倒了，全部倒了。好，接下来我们拿酵母粉，来酵母粉。稍微倒一些进去，不要多哦，稍微少一些，哎，可以的，好，可以的。好，接下来我们要用水，好，然后开始慢慢一点一点加进去。嗯，先用那个筷子，哈，筷子来，对，一手搅一手，一手倒水，这个温开水。因为中间要把它搅一搅，哎，里面到里面搅，你不要在同一个地方到四处这样子，水太少了，你不要一下用太多，不能一下用太多，哎，粘在手会沾很多面粉没有关系啦，这个就揉。尽量把它揉成一个团，一团，尽量把它粘合在一起，这样子。好。用那个有比较水分多的地方去压那些没有水分的地方，就把它粘起来，粘在一起，这样子。好，揉到最后就会变成一团喽，粘在一起喽，就是这样。然后好，那现在我们就要放。进来一个密闭的空容器，让它醒了。好，你就放进来，然后这个盖子盖起来，哦，就让它醒。这个是素的馅，哦，韭菜跟炒过的蛋，还有香菇，还有加盐，哦，这是素的馅。量够大了吗？可以了，可以了，可以了。乃木呢在做包子。OK， 看看。擀皮。擀皮。量够大了吗？可以了，可以了。可以了。中间再薄一点。中间再薄一点。可以了，不用。对对对。好，然后夹肉馅。变成最大包子。对啊，那个这个最好吃的，这个皮薄好，然后加肉馅。来，你太多了啦，你那个那么小，你看跑出来了，你看跑出来了。对，这个也还是要再去掉一些，我觉得。你要跑出来了，可以稍微压一点，边边沾水。哦，对对对。有点难包。现在多了，就开始捏，对，这样捏。现在多你不好捏。是捏。现在多了。爸爸抱歉。不行的话，那现在你就现在做，肉再挖掉一点。挖掉那你把肉现在。哎，等一下。没关系，这主要是什么？主要把它包起来就好。不是，不管馅太重了。好人三角形那是你包的。你像饺子一样包起来也可以的。哎，怎么变那么小？就汤小。很快你要把它封口啦，要把它封口就好了啦。每一个折要捏。什么形状没不用，你没有折没关系。不简单。你要做成烧麦这样也可以。烧麦可以，不是？我怎么？就是烧麦嘛，就是从那个。这么巧了，我真的不想完蛋了。馅太多了嘛，对。什么东西？不了，那不行了，它会爆掉，它爆掉了。没关系的，可以了，可以了，就这样，就这样了。就这样还是可以。这样比较好辨认，等下就你。你看你吃哪来？Continue。OK 了。你要擀皮比厉害，它比较顺。没有没有。
力气比较大。我顺势在后面的。OK, Paul, continue, take the meat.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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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meat, meat, meat. OK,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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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K.默默默默默默默，因为他皮比较大张。太小。OK， 可以可以可以。OK OK 了。OK OK OK OK, oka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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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kay. 你太多，等下抱不下去了。好，这重点，看他要怎么抱成这样。就不要，先不要放太多巧了。你都裂开了，而且我不像抱你，有点像。好了，不用太湿。No no no, okay, too much. Enough, enough. And like this. 也不简单呀，我发现。不错啦，不错。Cover the meat. Picture. 好拍。哎，他吃。他的肉快爆开。This is a difficult. 所以真的不简单。对，不简单，自己做那个，最后那个，你到底怎么做的？包。哎，然后这样包。像嘉欣也会啊，也不是只有我。哇，你两个天分，然后你们两个天分哦。你以前有包过水饺？有包，我会包水饺，就差不多，一样道理啦，差不多啦，是吗？差不多，自己包水饺 ，OK 啊，哎、欸，很漂亮啊，也是不错呢，哎、不错，肉肉肉肉 ，very good，very good， 好啦，那这样以后都他包啦，对，对，好喽，好，非常支持，他会开花，开花，啊，谁？所以不能睡了，睡、啊，不能让的。Chinese New Year. Sometimes seven. Okay. And the other one is Moon Festival. Moon Festival. Just one day. Okay. Okay. Then, 你妈妈煮工作。Then what do you? My mom cook. Sometimes my mom cook. So everyone gathering together. You have to cook a lot. My mom cook. A lot. This is too much.My mom always complains. Yeah, Taiwan, 韩国一样。Big family. Big family. So you still, you big family. 过年长媳要煮。就你不可以。现在已经没有这样了。他家也歪。你回去看，回他家也需要这样子吧。客家人的家庭有时候需要的。Chinese New Year。对，我妈爸客家人，对啊，就客家人。客家人知道。我们因为我们在外国。他跟土官老婆学哦，那个太久没讲。